在台北市长蒋万安与台北市警察局长张荣兴等人共同揭牌下，台北市警局数位科技战情中心正式成立。上任后即强调犯罪零容忍的蒋万安希望透过智慧科技的运用，强化警方犯罪侦防能力，有效打击犯罪，维护台北市治安与市民安全。我们有数位建制实验室，同时我们也有警用无人机队，同时我们也有在各分局科技侦防小队等等，其实就是希望能够透过新的科技技术、数位的分析等等，来进行相关的打击犯罪执法的手段。我想这些都是非常重要的一环。面对未来，我更重要的，我们希望借由数位科技战情中心整合来自各方的情资，透过大数据的分析进行预判可能的犯罪趋势，而提供各位更精准的犯罪打击犯罪的决策。我想这就是我们成立数位科技战情中心很重要的目的。所以未来我们同仁应该善用这一个数位科技的战情中心，好好的利用所掌握的相关数据情资还有一些 data做妥善的运用，我想更精准的打击犯罪，来符合市民的期待。逐一查看警用无人机及录影监视系统等科技设备。蒋万安也透露，今年一月有一项全世界各主要城市安全犯罪指标评比，在242个城市中，台北市排名第三名。蒋万安特别感谢警察同仁的努力，对日前出现黑道猖獗向公权力挑战的行为，蒋万安也表示已经要求警局强力执法，绝不容许黑道肆意横行。我刚刚已经强调，公权力绝对不容挑战，我已经请我们台北市警察局一定要强力务必的处理，维护台北市的治安，同时我们也绝对不容许黑道肆意横行。台北市警察局方面表示，今年一月破获史上最大毒品仓库，并查获 1.4 公吨毒品案，就是运用数位科技战情中心整合团队力量及情资的成功案例。台北市警察局将在现有基础上再接再厉，提升治安成效，为市民打造安全宜居的幸福城市。记者张启腾台北报道。